歼20的数量是不是其实也是？歼20大概现在250架。对，我看一个报道，去年有一个美国国防网站的这个国防博客，他们曾经有这么一个分析，他说预估中国大陆生产的歼20数量大概是200到250架之间。中国成飞公司，等一下我先聊天室让我们的将军喝个水休息一下。我先聊天室，先谢谢我们的好朋友们，在过年前呢，哇，今天呢，目前线上人数已经突破1039人了。欢迎我们的好朋友们，你们都有订阅我们的频道吗？谢谢大家，一定要给我们按赞。订阅频道是完全免费的哦。我们真心话大冒险呢，我们有双开，一个是在中国中天新闻，然后一个是在全球大视野底下。欢迎大家，全球大视野频道呢是我们非常棒国际优质的这个频道啊。希望我们的好朋友们都可以来免费动动手指，帮我们来按赞，帮我们按个订阅好吗？完全免费，您就按个订阅，我们上新片呢，马上这个 YT 就会通知您。这个订阅呢，您动动手指也可以给我们最好的支持。也谢谢我们的星辰大海历史记，谢谢您早就按了也打开了，谢谢您。还有我们的李李李，谢谢我们的方俊生还在，黄全明、梁心，我们的陈春照，谢谢我们的庄弘毅，还有我们的 Kevin Singh， 谢谢大家啊，全明也都还在，还有我们的郑继次，谢谢。那再来呢，还剩下最后一点时间了，哎呦，将军来就是你知道聊天室人气就旺，然后呢我们知识量也大。那既然讲到歼20，刚刚讲到了，还要看它的火力。歼20哦，它可以带至少4枚霹雳15导弹哦，可以藏在它的这个肚子里啊。如果不外挂的话，哎，等一下，我最近哦有看到有这个太专业了，我来看一下这一张图好了。它有挂弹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从这个歼20应该是看直的，好，它挂的弹呢？它有外挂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了从以之前呢，我们常常看到就是说霹雳15，然后呢，这边还有霹雳17，哦，最新的霹雳十，但是如果我们以霹雳17来看，哇，它好长哎，哇，霹雳11最长，你看它那么长，它是要打400公里的，它要400公里要打谁？400公里打飞机？打预警机吗？打预警机啊，400公里，你看那么远。所以作战的时候派他先去把对方的眼睛给戳瞎，你包括把预警机给打掉。你在那个基隆外海的时候，你已经打到欧兰比外面的那个飞机，那个预警机了，那可不可怕？好远哦！对，是这样子。你看他那么长的那个飞弹，他最好的飞弹就是霹雳妖怪了，那个打400公里啊。对啊，所以歼20它的火力很猛哎。霹雳15的话打200。霹雳15打200，对，霹雳妖洞这个是短程的，对，这个短程的话只能打近的，打25公里而已。霹雳妖洞打25公里而已。它还有霹雳12，对，霹雳12的中程的，中程的话大概打80，所以它短程、中程、远程全部可以挂20以下大满贯，20以下是短程，那个100以下是中程，100以上是长程。那它这个霹雳妖怪打400，你看它特别大，那个特别大架。对，400，就打预警机，你不然。所以以陆地上来看的话，大概是这个感觉。对对对，好长，你看那边它的长度的话，将近6公尺啊，你看6公尺，你看它多大，然后它宽度那么粗，它那么粗哎，这40多公分的嘞，那么粗，好粗，因为什么？它燃料段那么大。哦，它飞得远，它弹头在这个地方，因为你打飞机，你的弹头不是要打那个军舰，那个弹头要很大。对，你打飞机，你那飞机你把它打蹦高爆。炸掉就好了，飞机就坠毁了。但是你打了军舰的钢板，飞机没有钢板，因为飞机是钛合金。对，所以是这样子，它这个是弹头小，哪个段大？导引段跟燃烧段。哦，就推力段，它火箭发动机嘛。导引段跟燃烧段。对，导引段在这个地方，这个 seeker， 还有它雷达段，对，导引段跟雷达啊，雷达跟导引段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它的弹头，后面整个东西它的燃料推动它，推动它，而且向量喷嘴也可以跑啊。哇，这个真的好厉害哦！中国大陆的霹雳妖洞是向量喷嘴啊，霹雳妖洞它这样子可以灵活、啊，而且我们知道歼20它是逆中战鹰，但是它压抑，你看它的前面有两个翅膀，有两个小翅膀，你看它每次落地的时候，或者是滑行的时候，它把它有没有垂90度？有没有？好像两个大耳朵一样，它压抑很灵巧，压抑它灵巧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高攻角的状况之下啊、哦，它有个下洗气流，它压抑的下洗气流，下洗气流刚好吹到它的上翼面。把上一面的扰流吹掉，就是我在要失速的状况下，高攻角，你看这个是攻角是不是很高？要失速了，因为太大了，飞机没办法有这个机翼没办法这个复合，要失速了。但是它问题是它的压抑的，它的下洗气流刚好把它后面的
这个机翼主机翼的扰流吹掉，还可以继续保持高空角，对，它不失速。你看它到这个地方，两个压力很稳定。等一下，我先更正一下哦，刚才口误，我们讲太多千二零了，这是千十六，这是千十六。我们刚口误，千二零是逆中，这个是一定是蛋都藏在肚子里的，对，这一定是千十六，因为千二零蛋全挂外，一定要在里面，因为蛋是没有办法，逆中的，对，所以它一定要放在里面。这个放在外面一定不是逆中。对，美国的F 三十五，谢谢大家聊天室的提醒。对，美国的 F 三十五，美国的F 二十二也都是放在里面。哦，而且它是挂在里面，然后弹射它丢出来再点火，也不能点火，不然点火烧到自己飞机啊。在自己，你注意看它动作，它那弹射的动作那是有技巧的，它向外弹射，弹射出来点火，你不能在里面点火。你看我们发射的霹雳幺洞是点火出去的。对。点火就射出去了，他不是，他是先抛头点火，是这样，然后先就是离架点火，不是点火离架，对，刚好是颠倒，刚好颠倒，对，他是离架之后点火出去，所以这个最重要，他是挂了这一枚不一样的霹雳幺，他打400就是打空中预警机，对，空中预警机完毕之后，这个小的空中管制的就没有了，因为空中预警机最贵啊，你看上面背一个雷达，你空中管制你就被人，如果是在远程作战，尤其是航母的时候，他的E2D。他一架航母就两架 E2D 啊，你打掉之后，如果打掉两架之后，就没有了，就靠航母就没有预警机，就没有了，就只能靠舰上的那种对搜索雷达而已了。你就靠那个，这个靠那个，你就是范围那个距离就短了，就小，因为你在海面上，你为什么要在空中？那高度高啊，高度高看得远啊，而且它就是那个雷达，那你整个管制范围缩小，所以打空战先打预警机，一定是这个样嘛。哦，所以说空战先打预警机，打预警机啊。预警机打掉之后，预警机每一个国家都不是很多的，对，对，哇，所以呢，大家有这个形容哦，霹雳十七，因为它真的是太庞大了，被称之为炸弹卡车。对，那如果以美国来说的话，他们有类似的这种距离也是射程大概400-500公里的这种空空的导弹吗？美国还没有美军，美国 M 幺两洞的增程也可以打将近200公里而已，没有打到400公里的了，200公里。但是现在问题就是说，大家的这种电子战，还有这个电子反制跟电子反反制能力，你打了之后，它可以做干扰。你打了之后，它可能就可以它丢干扰是多火焰弹。还有，甚至他丢了一个无人机出来，还丢一个诱饵，他诱饵丢出来，你去追那个诱饵，他后面呢也会挂了一个 L 5洞诱饵，就你打把那个诱饵打掉了，他以为这是飞机啊，他在后面飞啊，对，咣一打掉，那你打的是诱饵啊，对，所以大家有这次的防务展哦，他都会有很多的那种反制的方式，反制的方式，他虽然火力没有你强，可是他会有一些反制，他会有这个欺敌啊。就是欺敌作为啊，把你欺敌掉了，对不对？要丢火焰弹，那个到最后面的话，是我们讲到的是那个热追踪，红外线导引，到最后面红外线导引的话就打那个火焰弹，嘣，没有了，就是这样。没错，就是、打到最后面，这种软杀，这种电子战，就要看这个霹雳妖怪、霹雳妖五、霹雳妖两、霹雳妖洞的电子反制能力如何。电子反制就是我可以抗干扰，我不怕被骗。你这是骗的，这是假的，但是他问题是他有没有这个紫外线追踪系统，紫外线追踪系统，红外线都追热，但紫外线呢，紫外线是追会动的目标，对，你这个红外线的，我们知道这个我们叫火焰弹，热焰弹，它掉下来它恒定的速度，哎，这个是假的，因为它恒定速度，哎，它会跑，那个紫外线追踪系统最会跑了，这个恒定的，这是假的，它抗欺骗。那目前有什么样的导弹是可以避开的，他避开这种就是诱饵的，各这个很难说，各有千秋，因为有的东西它在，你要知道那火焰弹的热不热，100万烛光，你看一烛光一个小蜡烛一烛光，它100万热不热？好热哎，超烫，比那个发动机出来，如果你开后燃气的，发动机的温度是1500度，热不热？很热，但是我这100万烛光比你更热，它那个飞弹它是很笨，它就追那个最热的了，对，因为最热。把那个盖掉了嘛，把那个发动机的那个热1500度盖掉了，一定打这个热焰弹。所以一开始我们看到运油20哦，它也会射出那个，我们讲火焰弹，火焰弹，对，干扰弹，对，干扰弹，因为你大部分到最后面都是追热的，哦，一追热把都对的，你看它丢了好几枚，数有没有？对，三枚，六枚丢出来，十个六枚，60枚出去了，你所有的飞弹，包括那个次针飞弹，到最后都是追热，
都打到那个去了，对，结果飞机走了，走远了，已经走远了，安全脱离。对，那你还有看没看到的是干扰丝，干扰丝看不到，干扰丝跟你头，干扰丝像你头发那么细。嗯，那他要射多少干扰丝啊？我跟你讲，他那像一个一包香烟，你知不知道？一包香烟是十万根，哇！你看他多细，十万根啊！对，他空中一撒，你看不到。那干扰丝的一丢出来的时候，你整个雷达是怎么样？你雷达一看哦，空中瞎了，雷达全部绿的。你看那个你那个电脑一打开，整个是雾的。因为整个全部讯号都被干扰了。我们平常看到它丢火焰弹，还有热闹，哇，六个六个六个弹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样子，对，好热闹，你看到没有？干扰弹，但是刚那刚好是丢的时候你看不到，头发你看得到，你已经这样看不到，在空中放头发你根本看不到。一包香烟十万根，它一次通常会丢，然后你也知道，如果丢这种火焰干扰丝的话，他带了几十包啊，哇，一路丢你怎么办？而且你也知道，刚好他头发在空中飘好久哦，嗯，飘十分钟还有。因为他那个很轻，你知不知道在空中？结果十分钟，人家早就回去落地了。所以我想电子战是很那个的。所以现在的欺敌战术也是逐渐的不断在进步。你永远看不到他在丢干扰丝，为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你在空中看不到头发，看不到，你看不到头发，肉眼看不到。他在丢，一直丢，一包碰十万根就出去了，慢慢飘。他是在干扰你的讯号，对讯号，你雷达整个盲目，瞎子。这样子，然后你要十分钟才飘到，二十分钟才飘到地上，二十分钟就回来落地了啦。是的，而且它好多包，你知不知道？所以我们从来没有看过干扰丝，我是看过干扰丝。对，而且我被干扰过的干扰丝我也看过，我的雷达，我们飞行员嘛。但是你在空中是看不到的。你空中，你空中的当然看不到的干扰丝。那你的雷达是长什么样子？雷达整个屏蔽掉，整个被白白的，白白的就雾的，全部雾，一个东西都没有，因为。十万根你就知道是什么样，怎么脱离那个干扰丝的？没办法，你要离开你只能离开现在的位置，离开现在位置，因为你跟着他一路丢干扰丝，对，一路丢火焰弹，火焰弹没关系，他们会下降，就是要摆脱你追他就对了。对，他摆脱你摆脱，还有一个你那个飞弹出去都是瞎子，对，锁不定不住，锁不定，因为根本看不到，锁不住，你打不到他，追不到他，也你这个霹雳，你这个霹雳妖怪，霹雳妖洞，霹雳妖两，霹雳妖五，一出去之后，全部都盲目的。怎么追？没办法瞄，就跟我们知道，你现在在打靶，结果前面大雾，你一公尺看不到，那靶在一百公尺，你都是雾，你怎么看不到一百公尺？你一公尺都看不到那个大雾，大雾你一针你都知道那个真的人好近，只听到声音，那看不到人啊！我知道，好像前面有人呢，但是大雾啊，那在一百公尺你更看不到，那飞弹一出去你白打，是，所以这个就是啊，还包括还挂了下面挂了电站夹枪，电站夹枪里面各种 band X band L band S band、Y band 的各种干扰，各种干扰，所以哇，难怪大家说现在呢，电子战哦，也是现在非常关键的。对，在空战的部分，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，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